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个姜蓉鸡的做法。首先准备4个鸡腿，把鸡腿的骨头去掉，再把鸡腿肉切成小块，切好之后放入碗中，加入1勺料酒、1勺蚝油、1勺盐，再用手抓拌均匀，然后放一旁腌制15分钟。准备2个大一点的生姜，把它切成姜末。切好之后放入碗中备用。准备几根青葱，先对半切开，再把青葱切碎，把青葱切得越碎越好。切好之后，把青葱和姜末放在一起，把姜末和青葱混合搅拌在一起，然后加入1勺料酒，再倒入热油爆香，稍微的搅拌一下，再加入1勺鸡精、1勺白糖、1勺盐，然后把它搅拌均匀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盘子，把腌好的鸡肉放进来，然后在鸡肉上抹上一层刚刚做好的姜蓉酱，再撒上一点小米椒，蒸锅水烧开，把摆好的鸡肉放进来，盖上盖子，用大火蒸20分钟。20分钟后打开盖子，把它取出来就可以开吃啦！一道香喷喷的姜蓉鸡就做好啦。这样做出来的姜蓉鸡香味十足，鸡肉鲜美又滑嫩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而且健康又美味。如果你喜欢，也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